第一种常见的卡弹情况就是 misfire， 可以理解为叫做哑弹。当你扣动扳机时呢，你的手枪没有如期般的发射，这通常呢是因为这颗子弹本身的质量问题，也有极少数的原因是枪的问题，比如说它的撞针力度不够导致的。在遇到哑弹的情况时呢，正常的流程应该是建议将枪口冲向安全位置，等待30秒。我们可以展示一下。我们开枪发射，哑弹了。这样的情况下呢，我们把枪放在桌子上，冲向安全位置，等待30秒。如果30秒后仍然没有反应的话，这种时候我们就可以排除这颗哑弹。我们可以 tap rack 一下，这样呢，你这颗哑弹就排出了，你就可以继续的进行射击了。因为理论上这颗哑弹是有可能延迟发射的，所以呢，你要给它30秒的时间。但是呢，其实概率并不是很大，我目前还没有遇到过。不过我们警察的培训中是有点不一样的，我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警察的培训是，如果遇到哑弹，你就要立刻的敲一下、拉一下，排除哑弹，不去等待，因为这是警察执法时的特殊情况导致的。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警察如果有在开枪的时候，通常都是非常紧急的情况，很可能是跟嫌疑人发生枪战，互相射击。这种情况下，警察遇到哑弹是不可能静静等待30秒钟后呢，然后再排除哑弹的。